2月14日，我们的冰雪卡王郑秀妍发行了圣诞单曲 One More Christmas， 不少网友大呼终于不用了 IG 上片段式的感受我们 Jessica 在 MV 中散发的魅力了。郑秀妍单曲氛围浓烈，梦幻妆容更是令人惊艳。作为以韩国女子偶像团体少女时代成员身份正式出道的郑秀妍，可谓是多才多艺，集歌手、演员、设计师一身的她，这次单曲实力更是不容小觑。One More Christmas 刚一释出就得到了粉丝们的关注，不仅在韩国，国内是引起了不小的轰动。其词曲氛围与今天的节日也非常的相符，这是 Jessica 自去年的 Summer Storm 展现夏天火热甜美的一面后，为寒冷冬天带来的欢乐和浪漫。而比起歌曲本身，更令人注意的是 MV 中的妆容造型，除了以往甜美感十足的妆容外，更有创意十足的梦幻妆容。这样 bling bling 妆容也非常适合节日氛围浓重的时候和朋友一起派对使用。新单曲诚意满满，令人满意。郑秀妍妆容更是令人艳羡，郑秀妍的五官非常的精致，完美诠释了可甜可盐。不仅 MV 中造型百变，私下里也是不同风格造型信手拈来，和妹妹郑秀晶的冷艳相比，姐姐更加的甜美一些。两姐妹的颜值真的是令小编羡慕不已。为了这次的单曲造势，郑秀妍也是非常努力的做宣传，身穿粉色的长裙，加上简单的雪纺衫，气质干净清新又迷人。今年的圣诞节因这首歌而感觉到幸福满满的圣诞氛围，相信不少宝宝们也被 MV 中非常梦幻的钻石妆容吸引了。小编也准备了类似的同款眼妆教程，不论是节日还是派对都能派得上，用场梦幻感十足的钻石妆容轻松成为人群焦点。 STEP01 用哑光的浅棕色眼影粉加深眼窝的立体度， STEP0 选择跟发色相符的染眉膏统一颜色， STEP03 选择一款米色调的缎面眼影用指腹铺满眼窝， STEP04 银色细闪的眼影叠加的眼窝和眼下 C 字区，STEP05 带有金色偏光的人鱼肌色扫在双眼皮之内，能很好的营造梦幻感。STEP06 在此基础上叠加透明纯密质地的眼影液，营造光泽感。STEP07 用珠光感强烈的杏粉色加强睫毛根部以及下眼睑区域。STEP08 使用眼部专用的闪粉，轻轻拍在整个眼皮。STEP09 选择紫色调的闪片叠加在双眼皮之内，增加层次感。STEP10 用桃粉色眼影加深双眼皮褶的弧线。STEP11 用珠光的浅灰色眼影叠加在眼尾处，增加深邃感。STEP12用眼线液笔轻轻画出一条干净利落的上扬眼线。STEP13在眼下沾上自己喜欢的闪片，爱心、月亮什么形状都可以。 STEP14 不要忘记刷上根根分明的卷翘睫毛。这样一款梦幻感十足的星星眼妆就完成了。各位宝宝们圣诞节快乐。文中图片 GIF 均来源于网络。